我现在呢是在泰国的普吉岛，那现在是在普吉岛的普吉镇啊，这个地方呢，我走了一下，因为我之前没有来过普吉镇，我都是去那个海滩旁边的，都是巴东啊那一边啊，我也是第一次来到这边，然后感觉挺有意思的这个地方，这边的建筑啊什么的，非常的有特色，非常的有那种艺术感吧。然后这边的房子也非常的漂亮什么的，然后我发现这里有很多的汉字哦，可能这边的华人很多，那以前他们下海来经商都是来到这一边这样子的。那现在是下午的快6点钟了，然后呢现在刚好是天气比较凉爽啊，就可以适合出来散步什么样的。那这些视频的话呢，等等就带大家来云游普吉镇吧，给大家解解馋啊。那下次来这样的一个普吉，也可以选择来普吉岛、普吉镇来逛一逛啊。现在的天气非常的凉爽啊，然后我们看见现在也都是下班高峰了，可能现在是下班了。这边的房子特别的有那种南洋的味道哦，这边有很多。这种很有特色的咖啡厅，哇，这家咖啡厅里面装修的真的是好别致啊！大家都在里面拍照片什么的，非常 ins 风。哎，旁边对面还有一家。因为也是受疫情的影响嘛，这边也是很多店铺关门了，但是呢，它关门率呀。没有那个巴东那边这么严重，因为普吉镇很多泰国本地游客呢，也都是会来的。我们看这边真的很多很有特色的一些房子哦，然后他们骑着摩托车，非常的有感觉，走在这边，大家都在这边拍照片什么的，因为真的很美这个地方，因为夕阳西下嘛。然后我现在走过来这一边，好像是这一个步行街这一边吧。哎，这家店大家熟悉吗？这家就是《以你的心全是我的爱》里面的袁春堂福建面，就是在这里。那电视剧就是在这里拍的。德尔的家，德尔的妈妈做的福建面。我们看到这里就是普吉镇放松休闲的这样的一个步行街吧，走在这里特别的有意思，很有感觉，一切都是慢悠悠的。哇，这边的房子真的好漂亮哦。它这种虽然说不是那么高楼大厦，但是它这样的一个装修的风格呢，就是非常的惬意的。有好多人在这边拍照。然后我们看这一边，它这个一面，这样的一面墙上吧。画上了这样的一个涂鸦啊，都是这些艺术家的杰作，弄起来还真的挺好看的。哇，这些都是他自己画的。真不错。走在这里真的是非常惬意。然后我发现这里好多人在这边拍照片啊。你看这个房子啊，都是这样的，粉红色、粉红色的，非常的有意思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夕阳吗？真的超级超级的漂亮，在这边，大家都在这边拍这个夕阳的瞬间，哇！我觉得这里啊，大家一定要来走一走、看一看，在这个普吉镇上。那在普吉镇呢，其实它走来走去啊，
都是这样的一个建筑风格啊，给人一种非常泰国的、非常泰式的这样子的一个慢悠悠的生活节奏啊。那虽然说这里有很多店铺啊，但是感觉起来不是那么的商业利益化，走在这里还是能感受到那种纯纯的那种风情的吧。那下次的话呢，大家可以过来走一走看一看哦。好啦，那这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带大家来看一看普吉镇的这样的一个步行街啊，普吉镇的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带大家来领略一下不一样的风光啊，我觉得非常有那种南洋风光这样子，一定要傍晚的时候来看哦。好啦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如果你有什么关心好奇的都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宝贵的意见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